这是我薛珊珊25年来第一次过情人节，不能再吃了。要不然，我们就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怎么样？然后我们就走到哪儿吃到哪儿。嗯，不对不对不对，我怎么又说到吃上了？珊珊。你说这是你第一次过情人节？是啊。气了吧？这里是我的公寓，公司比较忙的时候，我都一个人住这儿。以后我们就在这儿吃东西。那情人节也在这里过吗？如果你忙的话，我可以下厨啊。先不说这个。所以带我来这里是要告诉我，我们不过情人节。与男朋友拥有一个秘密基地是女孩们的愿望清单之一。我意外地进来了这个秘密基地，可我怎么一点都感受不到身为风头女朋友的快乐呢？我今天才听说大老板的秘密情人到底是怎么回事哦？难道你们俩的感情出问题了？要不要我给你出谋划策？虽然已经有足够的心理准备，但是被问起来心里还是有点不舒服。不过丽叔的事儿跟凤腾的隐私有关，我也不能广播一样好像丽叔跟凤腾没什么，那反而有一种此地无银三百两的感觉吧。什么秘密情人啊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哎呀，难道大老板真的有秘密情人？哎呀，我还以为大老板一直是跟你在一起的呢。你们俩真的不是男女朋友啊？每个人一听到我的男朋友是我大老板，总是格外敏感，连我都能感受到那股氛围，开始无谓的敏感起来。可是我跟风腾在一起的初衷只是因为单纯的这个人啊，跟他头衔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哦，不是，我才没跟大老板谈恋爱呢。我自己因为情绪敏感，就脱口而出风腾不是我男朋友，这样有点太不近人情。可是就算我脑袋是清醒的，也还是会否认呢。只是风腾这反应到底有没有听到我跟阿佳的谈话呀？如果听到了，他应该会很生气才对吧。我下周要去美国，可能要停留一周左右。下周？这么突然啊？下周末就是情人节了，肯定不过了。你可以跟我一起去啊。不是没有护照。吃饭吧。不能过也不能提的日子，哪里算是情人节嘛？
明明就是情人的劫难嘛。说不定对风腾来说，我们根本就没有认真开始过。叔，你吃过午饭没有啊？我知道这附近有一家特别好吃的店，我可以带你去啊。我没事的，珊珊。回到市区就过正常的生活呗，忙工作。我就当成我妈还住在老家的时候一样，反正这么多年我一个人都习惯了。糟了，我是不是又说错话了？哎，这个花茶不错哎，很好喝。我刚才看菜单上说好像是什么，从欧洲进口的，你要不要尝尝看呀？哦，这个是我特别挑的，叫情人之吻。啊，对啊，这是你的店。薛珊珊，你这张嘴除了吃东西还会干嘛？这个叫做 Sweet Valentine， 甜蜜的情人节。情人节快到了，应景。我想的话，销量应该还不错。不过可能你就会比较辛苦了，因为风腾是从来不过情人节的。你也知道风腾不过情人节呀？他没告诉你吗？他父母就是在情人节的时候车祸意外走的。那我们也偷偷过吧。既然要偷偷过，哎呀，还是不要送花了，挺浪费钱的。啊，当然也不是钱的问题。要不然我们烛光晚餐。先不说这个，他没告诉你吗？他父母就是在情人节的时候车祸意外走的。薛珊珊，你果然是猪头，不会说话就算了，还专在人伤口上撒盐。风腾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这辈子都不要过情人节。